下来请继续收看创意理财，尽在运通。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股市气象台，我是固台投顾高不杰。今天的行情开高走低吼，那在今天还没开盘之前，应该是说今天很多的利多消息都集结在今天吼。不管你看到的我们讲了昨天的外资大买、台币的强升，或者是红下链，好，那这个种种，或是外资的什么净多单突然间昨天暴增的万口，所有的利多都集结在这里的时候，甚至大家认为说，哎，这个行情在昨天大涨之后，今天应该哎利多来了，所有利多都在这了，有利空吗？没有，感觉上是没有利空的。但是呢，到了收盘，大家会恍然大悟说，哎，奇怪了，照讲应该要持续涨才对啊，但是却没有开高走低，还勉强因为收了要收月线而勉强能够收小红的一个行情。那今天为什么会这样走？我们看得很清楚啊，今天开高往上冲，又走低，后来勉强收上去，收了一个我们讲这个类似十字线哈。好，其实昨天我跟大家讲，就是说其实行情哈，我昨天有跟大家讲同样的位置嘛，我说这个行情的位置它就是大头部形态了，它在进行大头部形态。我昨天有跟大家讲，你要把握住这个叫缓跌，来个急涨，急涨过后你注意要准备逃命。好，那但是呢，你今天看到了涨或利多消息的，你去追的话，那你可能又短线又受到一个套牢。好，那这个行情会怎么变化？其实我今天要用很多的一个面向跟大家讲，而是我来先谈今天的 K 线的部分。我跟大家讲说，这是头部现象，也就是航空母舰，外资买了这么多，从这里买上来，好，航空母舰要转向是没有这么快的，好，没那么快的，甚至是这个位置爆大量的低点的3月15号低点，它暂时守住了，多方做一个防守。那防守嘞，好，你注意哦。这叫头部形态，我认为基本上如果在高档撑得越久，那你必须留意未来跌的幅度跟速度就会更快哦。也就是说，好，明天或下礼拜它还有高点的话，那它这个头部形成的更久的时候，那你必须留意未来跌的速度会很快哦。尤其是今天在这个利多集结的时候，为什么留上影线？你要注意拉高出货的现象，因为今天是一个爆量，说应该说有杀出量的一个部分，所以呢，我请大家注意拉高出货的现象，而是观察点，就是这个位置暂时被守住没错，那你不要跌破，你跌破所有的法人的程式交易卖压停损停利全部出来的时候，它会正式反转，会正式反转，甚至是外资会反转。我昨天用美国土鸡，美国的火鸡跟大家讲说，外资在买没错吧？那外资什么时候要转卖？明天是4月的，4月外资是还要买还是卖呢？你知道吗？好，如果台币开始转贬的时候，它开始转向的时候，你要注意喽。那台湾呢？台湾的本土的土鸡、投信八大关股一直卖，甚至是昨天八大关股卖超的金额是这一个月来最大量。土洋对坐即将分出胜负了，那在这个情况之下，我要跟大家谈一些事情，也就是说，这个行情在转向即将转向的时候，我们必须用一些技术的分析来告诉大家说这里有风险。3月17号，我跟大家讲说，你虽然看外资在买，但是技术面日 K D 跟 R S I 是二度背离的时候，你小心要反转了，就是反转的讯号。那甚至3月17，我跟大家讲说，您进入了下降趋势的上升三角形的压力区，通常不是追价的地方，不是买进的时候，甚至是3月21，我说基本上我认为会是个钓鱼竿形态。我今天跟大家讲什么叫钓鱼竿形态，或许你在来这边，或许你在教科书上你看不到，好，但是呢，我跟大家教一下什么叫钓鱼竿。好，
我们讲说，如果你有钓鱼的，你就在不管是海边、河边，你在钓鱼的时候，在等鱼上钩。哎，刚开始没有鱼嘛，好，哎，忽然间有一只鱼，好像蠢蠢那个浮标蠢蠢欲动，有鱼在咬了。啊，咬到的时候，那鱼会这么乖的被你所谓的钓起来吗？不会，它会挣扎，就会拖着，你就鱼竿就会被它拖着走。就像这一段，那大家还记不记得当时的520的时候，当时的行情就是从9859跌下来之后。反弹到9309的时候，它同样走了这个形态。这个形态呢，就是所谓钓鱼竿形态。通常钓鱼竿形态就会跌破它的起涨点。啊，最后有没有跌破？这是520之前的哦，7384这个位置有跌破哦。好，那我说，我跟大家讲说，3月21日我说这个也是钓鱼竿形态，前一次也是钓鱼竿形态。好，这次拉起来是因为外资，不然基本上是要跌破这里的。但因为外资热钱进来，稍微扭转了，又进行一波反弹。那我认为基本上你要注意了。当然，没破的行情在短线上，我跟大家讲说，来，它开始转向，没错了，3月29日。我说这一天跌了100多点的时候，市场又开始转悲观了。但是我要告诉，我当天有告诉你说，会有个反弹让你跑，会有一个反弹去让你跑。它隔一天真的出现。好，那你要很清楚知道它在做什么形态啊。你要很清楚啊。好了，那我要跟大家讲的，我刚讲的八大光谷行库在昨天大卖，这个金额是三月以来最大量卖出最大量的，就是说它基本上毛起来卖，这个情况跟当时万点的时候的情况是雷同的，是相似的。它为什么会卖？所以呢，基本上火鸡对土鸡的对决即将分出胜负的时候，你要做好准备。我今天会用一个比较沉重的心情来告诉大家说，我们要面对的是什么？在这半年，有一些事情是这40-50年来没看过的情况，甚至是你一个年长做股票做到现在如果你是70-80岁的人，你在股票市场这么久的人，你可能也没看过的情况。所以，当大家没看过的时候，那你就要必须留意，也就是说，大家没遇过的情况叫什么？负利率 ，QE 可能还看过，但负利率呢没看过，没看过就不能用经济以往的经济模式来去套用，接下来会怎么样？很多人说负利率要买股票，以往啊，以前啊，股市在跌的时候会用一些措施，财政措施，就比如说降存准率啊，降利率啊，来刺激股市，来刺激经济，这几次都是。但是现在在这个位置上面呢，它不是低档，但是呢，全球却用负利率，之前用美国用 QE 嘛，欧洲也一样啊，现在日本的负利率，欧洲还在用负利率，那你小心啊！我讲的是以往啊，以前跌的时候都只会用我们讲的传统模式，叫做降利率、降存准率，那是标准模式，但是现在位置不是在低档，却已经把。以往没看过、没使用过的什么负利率啊，调整什么叫负利率？你知道吗？你把钱存到银行，还要付钱给银行呢，这就叫负利率了。你有遇过吗？没有，就没有的时候，很多人会第一个直觉说啊，负利率就应该要去买股票，应该钱放在银行，还要给人家银行钱，放在家里的保险库又没有利息可以生，所以要应该去买股票。我觉得这个经济模式是，我们去必须思考的事情没有这么简单。我要告诉大家的是，其实我会用另外一个角度讲说，其实啊，应该是说最早使用 QE 的是谁？美国吧。美国为什么最早使用 QE？ 就因为他们当初是扩张信用导致了房地产的崩跌，所以导致他们股灾。结果呢，使用了 QE， 大量的使用 QE， 印钞票用了几次？用了4次，印的钞票印这么多啊，想干嘛？他做一件事情叫做粉饰太平。粉饰太平，对，他砸钱进去，印钞票到市场上要救企业，想粉饰太平，救了他们的一个经济，暂时是救了他们经济 GDP 成长，没错嘛。但是呢，现在老美的，我们讲说美国股市的位置啊，我有些事情是我们都没有遇过的。这反而是最危险的。为什么我说史上最大泡沫？你要听好了。这个位置上面，
老美当初因为一个错误的习惯，信用扩张，结果呢，他用印钞票来弥补，让他们经济上来。但是呢，这个位置上面，好像现在好像欧洲也跟着来学，老美也说我们经济很好，但是呢，你却忽略了当初造成金融海啸，造成雷曼兄弟，造成全球股灾，让很多人破产。当时经济整个垮下来的时候，是老美啊，是老美影响的，老美造成的。他用一个印钞票，他想要说用这个方式印钞票能够来度过这一关，但是呢，现在呢，他股市好像还在相对高档，好像跟他无关一样。但全球却出现了一个很大的一个危机，也就是我们以前没碰过的，叫什么？当时我有跟他讲，在去年的时候我跟他讲啊，你小心泡沫行情啊，资金拱出来就是泡沫。那你看看去年万点跌到7203，为什么崩这么快？全球股市也跟着崩一个，那就是泡沫危机的威力。而是我要告诉大家的是，现在美国股市还在相对高档的时候，它好像跟它没无关一样。印钞票难道就这样子没有后遗症吗？其实它后遗症很大，非常大。我要告诉大家，小心美国自食其果，因为泡沫非常大。这是高档还是低档？这里是低档还是高档？这里是低档还是高档？那德国有样学样，使出了 QE。还率先用常常放话，或要不然就真的使用负利率来救经济。那你看啊，他学老美了，有样学样，但是为什么要负利率？你有没有想过，景气好不需要负利率，而是要升息的？为什么要使出负利率？就是因为经济不好，我们要刺激经济嘛，所以我要把钱赶出来，赶出来投资，结果都跑到股市去做追求报酬，那个是虚的。那个虚的时候，泡沫越来越大的时候，它将会是史上最大的泡沫。我讲的是全球史上最大的泡沫已经形成了。日本的负利率也砸下去的时候，现在股市在这个位置上面的时候，你思考看，一般的经济学家会说：“哎，啊，负利率应该要去股市投资追求报酬嘛，才有利润可图嘛，那是正规的。”但是这些经济学家有碰过，以往有碰过负利率吗？他有看过那个时代吗？没有。台语讲“谁把酒窝看过”，股民你也一样没看过什么叫负利率的时代，对不对？那你怎么知道未来会怎么样？我要告诉你的，要从技术面来看。当然，台湾经济成长就在这里。好，这以前下去的时候都会降息，没错吧？好，现在呢还没有到谷底的。还没有到谷底的，但是股市却还在相对高档，所以我要告诉大家说，当我们讲的火机外资的热钱是因为挪移或导致的股市的上涨，它很容易形成这个泡沫行情。那泡沫行情你要很清楚记得，在去年的那一段时间，为什么万点的时候会跌到7200点，而且有一天，那一天7200点那一天大跌了7.5%，那个就叫泡沫。如果具有基本面的话，不会有那样的形成，它就叫做泡沫。泡沫一个戳破哈，那个速度会非常快。所以我说，这个地方如果头部形成的越大，它跌的速度也会跟去年那一段相当一样哦。所以现在这个位置上面，我还是要提醒大家一个风险意识，就是说，这个头如果足得越大，不管它会不会再往上涨，它在高档不断的盘整、震荡的最后，那个讯号就是外资开始杀了。但是本土法人、八大关股早就已经在卖了，那你到底要跟哪一边呢？我觉得你要懂得自己保护自己。很多人说主升段展开。主升段展开，但是却忽略了总体经济上面的一个问题存在。如果现在是一个我们讲的，现在指数还在，加权指数还在8800附近哈，是高档还是低档？以前往在低档的时候才会使出杀手锏，什么降息、什么降存准之类的。现在不是在低档，在高档了，使出这样子，那代表一件事，经济根本，股市跟景气是不连结的，说是不对称的。如果是不对称，那它所长出来的叫什么？
它所因为资金行情推升出来的叫做泡沫行情。泡沫行情呢，你接下来就因为你现在看到是热钱在买股票嘛，那你有没有见识到卖股票？有，去年那一段解掉7203，它就是卖股票的那一段嘛，外资在买，本土法人在卖，那未来会怎么样？你不要看到四月会怎么样，四月还会外资还会再买吗？它如果转向卖的时候，你做好准备了吗？尤其在今天利多集结的时候，来看一下，我觉得当今天利多集结的时候，为什么涨不上去？这个尾盘是因为要收月线的关系，三月的月线，所以呢硬拉上去。但重点来了，今天利多这么多，为什么推不上去呢？拉高出货吗？啊，你手上的股票有赚钱吗？还是你今天跳进去买的？这阵你跳进去买股票，有被短套的，那接下来会不会形成养套杀，总在不知不觉当中呢？你要去思考这个问题啊。所以接下来该怎么做？在接下来行情该怎么做呢？我还是要告诉大家，在去年2015，这个就叫做泡沫行情。这个泡沫行情你准备好了没？当然我准备，我当时准备好了，我邀请大家来参与2015的财富重配计划班，就是因为这一波的泡沫行情啊，它会来得又急又快。这是我去年。好，那我要请教大家了，三月结束了，还有9个月的时间，来，接下来会怎么做？接下来该怎么做？接下来未来9个月会怎么走？四月份该怎么做？该买吗？外资还会买吗？还是要开始转向的呢？你知道吗？来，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稍后回来。头痛，请用5分钟。嘴齿疼，请用气疼5分钟。五分猪，五好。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期股双赢一把照。固德投顾就是 good。02-2578-3000，2578-3000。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期股双赢一把照。固德投顾就是 good。02-2578-3000，2578-3000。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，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，让自己沉淀，享受这片刻的宁静。Choose your own life。鹅牌气密窗。出国旅游难免发生意外，要怎么准备才好呢？国外医疗费用贵桑桑，出国前最好选购适当的保险，旅平险加买附加条款，保障多更多。长期出国或度假打工，要选对保险种类，并注意效期。外交部驻外管处可以提供必要的协助，但是没有办法帮忙支付或代垫医疗费用哦。朋友们，出国前记得选购合适的保险，让出国更安心，有备无患哦。最近投资边有很多人会在讨论说，到底是要做多呢，继续买股票呢，还是要开始往下避险呢？很多人在讨论这个部分哦。但是呢，很大部分的投资朋友应该是在场边观望的，因为他觉得我涨到这里有也惊，他就选择退场观望。当然，大部分人选择退场观望的时候，成交量当然会缩掉嘛。但是不只是投资朋友，也就是说，我们一直在跟大家讲说，外资在买。好，你看到外资因为热钱的挪移，被迫进来买股票，但是呢，投资家，我们讲的那个
他真正拿大资金去投入股市的这样的人哦，他是长期看到了一些产业的问题，他不会再持续投进去，而是你敢拉我就卖，你拉起来让我卖我就抛。所以我刚一直跟他讲说，你要看得懂拉高出货的意义。有人拉起来，外资拉起来，他外资他不会计价的，他直接进钱进来就是买，但是正好让另外一批的投资家做一个卖出，那个我们俗称的主力啦吼，那也就是长期投资他看到产业的问题。那我要跟大家谈的是，那有一部分的投资家是这样想的吼，也就是说他看到这个，这叫苹果 Apple， 这是美国苹果的股价。我刚才给大家看说，美国的应该说 Nasdaq 还在相对高档上嘛吼，但是它呢，它好像似乎比 Nasdaq 弱吼，因为它弹的幅度并没有很大，那它也出现了一个反弹。那很多人看到这反弹会认为说，哎，这个地方是不是Apple 要起来，或甚至开始炒所谓的 iPhone 7的题材？我要讲的是巨星的陨落。苹果的 iPhone 系列真的是在iPhone 6真的是卖一个非常非常的不错啊，因为他想通了，他是推出大尺寸的啊。那相对的，但是股价会反映未来，会先反映。这是苹果长期的走势图。当然了，我在这个位置上面啊，我在去年的时候，去年10月、11月有跟大家讲说，苹果手头就甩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没办法再突破它的高点嘛，也就代表它的高峰已经过了嘛。那所以形成了头肩顶的形态，这个位置上下去之后，当时我们放空了一些可成瓶盖股之后，我认为基本上我们也空单回补之后，我认为苹果会反弹，会反弹。空头市场不会一路跌，它都会反弹，只是你要 timing 要抓好，它会反弹。那有没有反弹上来？有啊，它最近已经开始反弹了，反弹上来了。既然反弹上来，我必须要告诉大家，苹果的问题存在。苹果的 iPhone 就算 iPhone 7，你顶多是多个镜头，但是你的功能都没有新的创意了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的电子产品已经到一个我们讲的瓶颈了，发展到瓶颈的时候，股价永远会事先反映未来。如果你是苹果的大股东，我问你啦，这里谁在卖？这边是谁在卖？为什么新人投？你知道投的意义吗？就是投资家在这里卖出吗？他认为苹果可能，接下来产品不会卖太好了吼，可能好光光景已经过，所以他会卖嘛，卖家就有反弹战，他继续卖啦，不然为什么股价跌？那我说好，你敢拉起来，我就长期投资的部位我还要继续卖，就是这个道理嘛。台湾股市也会一样，就像一些瓶盖股来，我相信这个投资家的股票是不是一般人有的？只要大立光，为什么？股价会领先跌，最近大盘在涨，它不涨了，它没有办法创新高了，代表一件事，它已经我们讲的苹果熟透就会再衰了。那因为它的竞争优势似乎大陆也会做了，再来苹果的出货量开始我们讲的递减的时候，单价也会被压缩，接单量也会被压缩，加上陆续的顺影光学进来追它的时候，进来抢单的时候，势必也会造成一些冲击。所以这个是投资家在做的股票，长期走空的股票的时候，你必须留意它反弹后的卖点跟空点。可成也一样，很会赚钱啊，财报不错啊，只是为什么会已经跌这段了？那大这个大相对大盘的位置好像比较弱哦，也就是说，长期持有它的人其实反弹上来是在站在卖方的，你要注意它反弹后的空点跟卖点。这叫合作，这个头部形态这么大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大？谁在这里卖股票？有这么大的量，谁在这里卖股票？我讲的投资家嘛，长期投资人看到不对了，他开始减持了，所以他弹起来的卖点你要注意哦，因为我讲的这句话你要记住哦。这个一样，联咏跌，今天反弹上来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跌这段？为什么这里反转了？谁在这里卖？为什么驱动 IC 的市场，为什么会让它股价跌呢？你要去思考这个问题，谁在卖？当然，昨天看到红下链，大家认为说是利多，但是我有我的看法，我认为是利空。那相对的，很多人认为说红家就应该去买相关的股票，但是却忽略了股价是反映未来的，反映基本面的，不是反映题材的。
所以呢，像这样的股票也是要必须留意一下，好，必须留意一下。当然，我觉得如果要放空的话，有一种股票是最快的，我俗称悬崖边的滚石。你有没有看到这个涨不太动了，好像已经在悬崖边要滚石，一定要往下悬崖下滚下去了。像这样的股票，它已经开始要跌了哦。这个我觉得速度会非常快，速度会非常快，所以我不希望你持有这样的股票。当然，想放空的人这是首选。如果你现在最近手上有股票套牢问题，或者是你想要找寻赚钱的一个机会的话，那相对的，你可以跟我们服务人做一个联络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头痛，请用五分钟。吹气听，请用气听五分钟。五分钟，好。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旗鼓双赢一把照，固德投顾就是 good。 02-2578-3000 2578-3000。投资获利双指标，固德投顾，您信赖的好伙伴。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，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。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，期货股票双证照，旗鼓双赢一把照，固德投顾就是 good。 02-2578-3000 2578-3000。股市千变万化，当操盘千头万绪，当机会千载难逢。即日起用1000元体验轰天雷一个月，就送轰动十掌操盘秘籍及上课券。千言万语，这次只要1000元哦，请拨02-2365-3255。台北市有线电视新选择，北都数位有线电视挑战台北市最低价，平均月付350元。